皂非常的好洗，这一定要买。这个澳洲香皂有时候会有不同的味道，我最喜欢的是绿色，今天没有，不过有这个新的是蜂蜜的，感觉也不错，买一个回家试看看。卫生纸每次必买，cheese 条，这个好吃。鳕鱼香丝超大条的，吃得很过瘾。咸香酥脆营养，乌龟饼干糖一箱，外面的不一样，听说特别好吃。还有树顶苹果汁，可颂一定要买，这里的可颂超好吃的，小的大的都好吃。像是露营要包东西的时候，我就会买大的，平常的话我是买小的比较多，像这种小的拿起来就可以直接吃了。一瓶白酒煮意大利面用，烤鸡很好吃，有时候我们就会买一只回家。一大包的干贝，也有这种综合海鲜包。虾仁也很可以买一大包。花椰菜，很多人会买这个洛梨去做料理。Thank you.